右脚提起，向后退一步，然后左脚提起，向前，前脚上步，长左弓步，两手变掌，同时变成向左摇的青龙出水。这个左脚在前，向左摇格的摇的动作叫做摇满门，要目视前方。左脚向后撤一步，随即右脚提起向前上步，两手向右做青龙出水，这叫向右的摇满门的青龙出水，要目视前方。右脚向后撤一步，左脚迈一步，长步丁步巴巴，两手向左做青龙出水，这叫摇满门，左摇满门，要目视前方。左脚外摆30度，右脚随即上步，长步丁步巴马，两掌抓握成拳，同时向外抓握弹肘，做颠斜出现，要目视前方。右脚外摆，随即左脚上步，两拳外旋，以耻骨侧为力点，向中夹击，长白鹤简易，要目视前方。左脚外摆，随即右脚上步，长步丁步巴马，在两手里收，变成鹤翅掌，向前下方弹击，长虾姑翅脚，好像虾姑的两个脚再弹出去一样。步行不变，两掌抓握成拳，往下往里内收，向上弹出，然后抻肘，再继续以左手臂的动作向左横摇，右手右的手臂也跟着向左摇格，左的
白鹤摇甲，然后转身做向右的白鹤摇甲的动作，就这样。步行不变，两肘关节下沉，顺时针的滑圈，两圈，到了第二圈的时候，忽然发劲，做颈盘摇出的动作，就这样。要练这个丹田的气力，使全身的腰力发出颤劲。步行不变，两拳里收至胸前，两臂展开，以右肘关节为力点，向前横撞，做白鹤扇甲。步行不变，身体右转，右拳变成鹤翅掌，向右前方弹击，要目视前方，这个叫做白鹤弹翅。还有一个做法说明一点，还有一个做法就是如果用拳弹击也可以。随即身体向右拧，向右拧，右手抓握成拳，左手抓握成拳，向前，左前臂以左前臂尺骨侧为力点，向前推格而出，而右前臂迅速收，形成了霸王开弓。接上步行不变，随即左拳里收至右腰间，左腰间，右手提臂由上往下盖，形成了白鹤盖脖的姿势，就这样。两步行不变，两拳变掌，然后左掌从右前臂下穿出，挑起，随即右掌里收至右胸前，往下扫切，身体拧转90度，做白鹤扫翅。要目视前方，
然后右脚向右平摆，然后转身90度，长步丁步发马，随即左掌向前缠出，右手从下往上托出，左下盘的青龙出水。下面我用向反的方向再给大家做个讲解。右脚向左平摆，然后左脚里收，长步丁步发马，左手同时，左手向外缠出，右手由下向上向中托摇，做青龙滚水，两眼平视前方，左脚外摆，然后右脚从后面扫翅，两手从左向右扬起，做微风拔树。现在我用相反的方向向大家做个讲解。左脚外摆，右脚由后向前向里扫击而起，然后着地，两手上扬，扬起，使两掌心相对，由左向右划弧劈击，就这样。做微风拔树，沿目视前方，步行不变，右掌从下向上挑起，左手平摆，然后两手沉腕做结，长双肢朝阳。现在我在相反的方向向大家做个讲解。看，步行不变，右掌从右向下向左前臂的下方上穿过挑起，左掌横摆做椭圆形的动作，使两掌心向上，然后紧过来沉腕做结，长双肢朝阳的姿势，要目视前方。步行不变，两掌内旋，使掌心向下，长鹰标掌，然后两掌向前标出，做双龙探海。现在我在相反的方向向大家做个讲解。讲解步行不变，两掌同时内旋，使掌心向下，长鹰标手，双手同时向前插出，
做双龙探海，目视前方，步行不变，两掌同时外旋，里收，使肘关节置于腹前，两掌经过了转腕、坐结、沉腕的动作，呈双直朝阳，要平视前方。现在我从相反的方向向大家再做一次讲解。步行不变，两掌同时外旋里收，使肘关节置于腹前，两手掌，然后在回收的过程中，两掌经过了转腕、坐结、沉腕的动作，呈双直朝阳，要平视前方。呈上式，步行不变，两掌交叉于胸前，使掌心斜向下，向里、向下、向外分左右拨开，呈拨水求鱼的姿势，要平视前方。现在我从相反的方向向大家再做一次讲解。呈上式，步行不变，两掌交叉于胸前，使掌心斜向下，向里、向下、向外分左右拨开，呈拨水求鱼的姿势，要平视前方。步行不变，两手同时里收，变成鹤翅掌，由下向上穿出，掌心向内，掌指朝上，这叫白鹤冲天。现在我在相反的方向向大家再做一个讲解。呈上式，步行不变，两掌同时里收，从下往上，自中往上穿出，使两掌背向下，两掌心分别向左向右，高与眉齐，叫白鹤冲天，要掩饰前方。呈上式，步行不变，两掌同时向前内旋，呈虎爪，同时收回至腹前，然后以掌根为力点向前弹出，这叫白鹤现爪。现在我在相反的方向向大家再做个讲解。
两掌，同时向前内旋长虎爪，同时回收至腹前，然后以掌根为力点向前弹出，这叫白鹤现爪。如果是以朝阳手收入向前以掌根弹击的话，那就叫朝阳散弹，要平视前方。两手抓窝成拳，右臂内收，左手由左向右滚动，右手随即收于腰间，呈霸王开弓，然后左手收回至左腰间，右臂扬起，以耻骨侧为力点往下盖击，呈白鹤盖脖，目视前方。现在我在相反的方向向大家再做个讲解。呈上势，步行不变，两手抓窝成拳，右臂内收往后内收于腰，左臂以耻骨侧为力点向前推出，呈霸王开弓的姿势，然后左拳里收，外拳里收至腰间，随即同时右臂上扬，以耻骨侧为力点往下盖脖，这叫白鹤盖脖，要目视前方。两拳变成鹤翅掌，左掌从右前臂下方挑起，与左肩前身体左转90度，同时右掌向下扫击，呈白鹤扫翅。现在我从相反的方向向大家做个讲解。两拳分别变成鹤翅掌，左掌从右前臂下方穿过，至于左肩侧左侧的胸前，然后左手上扬至左肩前，右手上扬，同时身体向左旋转90度，右臂向下扫切，呈白鹤扫翅。呈上势，右脚向左平摆屈膝，同时左脚里收转身90度，左手里收向前缠腕缠出，同时右掌上扬向前托出，做青龙滚水，要平视前方。
重心移在左脚，然后右脚以脚后跟挑起，呈魁星踢斗的姿势，继而右脚外旋落地，身体右转135度，两手呈单只手往下往后方插击，做回马一枪。呈上式，身体向左转身135度，同时左手向前缠腕的动作，做翻身大摇的青龙出水的动作，要目视前方，随即右脚提起上一步，两手同时向左向上向右划圆弧，爪窝向前弹出，这个爪窝的动作叫做狸猫洗脸，而弹进的动作叫白鹤现爪，要以掌根为力点。接上动作，两手由右斜前方里收至左侧腋窝前，左掌立掌，右抱拳向前方推出，而右脚要收成白鹤髻脚，手上的动作叫将军挂衣，这是收势的请拳，要平视前方。右脚向后撤步，呈平马，重心移在两腿之间，然后两手变成了虎爪，往里收至两侧，注意，然后内旋转腕往下按压，发出螺旋劲，做半月沉江。身体自然起立，两脚并拢，两手自然下垂于大腿两侧，呈预备姿势，要两眼平视